梁慧丽在莲花公寓小区当居委会书记14年，她每天都是第一个来上班。居委会工作琐碎，烦心的事儿多，可她干得开心，居民都认可。就像她自己说的那样，我生下来就是做居委会干部的料。这不，一大早就有居民来找她反映问题。夜到头回来辰光，碰到色狼，伊是哪能？ 8、9点钟样子。伊就是我来开门的辰光，突然间跑过来来骂我一记，搿老吓人啊！啊，伊拍侬还是啥个？不是，是就是蹲下来骂我一记，1秒钟的事体。搿人多少长？搿男个？男个大概1.75米黄钿吧，然后是穿深颜色衣裳，廿几岁黄钿个。哦，我晓得了。搿能介我每节子门卫探头看好以后，我打侬电话。哎，好，谢谢。下趟碰到搿事体对伐？侬快点走开，勿要去再开24号门，晓得？搿2天因为春天，小区里大概精神病在发。哦，好，不好意思啊，我没讲这个啊。每天我应该是8点半上班，为什么我要这么早来？8点钟医院里开门了，我们7点多钟老年人都来了。你看看没什么，其实有些老人来看病，他一下子走不动了。一下子突然发病了，这里医院呢就不能接受了，就打110，110呢要人陪了，家里没人，就是我们居委会干部陪。啊。吃个药都被人规矩。哎呀，吃好了，药一定要吃。哪个生意啦？要不吃，我是每天吃。要不吃我都。都红，本来今个没能咋把我开完没嘞。心情开心点，我讲侬心情要开心点，有啥侬会得伐？我自家当心点啊，万一个侬就喊我。当处理好手头的事情，梁慧丽总要到小区里走走，跟居民们聊聊，碰到什么问题就及时解决。真不要去了，侬出个湖南边啊？明朝去啊？甚至去嘞，搿咋是侬啊？嗯。洗了落雨天，你了还等些风一吹嘛，侪掼了地上去。哎，那好，跟弟，交关辰光没看到侬了，好不啦？别难搞啊，别难搞，好久没好来噻。吓侬？别想。哎哟，阿毛哎，来，阿拉宝宝上只镜头。侬眼睛后头开了好伐？开了可以，开我们看报纸看不清。侬眼睛勿打我都勿认得侬了，每趟侪打副眼镜，眼好点。几十年下来，跟着勿啦，是吧？啊，当心点啊，自家。这里是老年活动室，周一上午9点到11点，小区志愿者汤丽丽在这里帮居民代收水电煤气等费用。莲花公寓小区这样做已经有6年了。就是老年人不是他们不会那个上网嘛，因为周边没有邮局，如果要出去交的话呢，老年人很不方便的。我就跟那个邮局商量，要到那个大华那边去邮交，太远了。我们要步行的话要40分钟。我们想不到的事情他都想到，真的很好。我把这个居委会作为一个家，能够想到的事情就要帮想给他想到，其实想到的事情也是居民提出来的问题，听了以后能够做到的就要把它做到，不能做到的跟居民要讲清楚。杨少，侬寻我啊？来寻我们现在没看到。处理完手头的事儿，梁慧丽又骑车前往大门口的监控室，与陈德华一起查看小区的监控录像。他们希望能够找出昨晚在小区骚扰居民的那位男子。侬这个用到10分钟吧，10分钟。哎，没看到人进去，就2个人。伊不是进去，伊就蹲辣门口啊。啊，对个。查看完监控录像，陈德华又及时的把查看结果与当事人进行了沟通。如果啥辰光回来闲话，侬要来看闲话，侬自家再来看叫，侬打只手机好了，好吧？每当就是小区里有什么大事情、小事情，我总归想我是个书记，我一定要跟他商量。为什么？他是一个社区民警。搿2天天气来适宜的，空气嘛又好，这个空气好。昨日呢有点冷，昨日有点冷，天刚落雨。陈德华清楚地记得，1997年2月16日是莲花公寓小区居委会成立的日子。
从那天起，他就成了一名社区警察。当时陈德华才30多岁，一晃17、18年过去了，初来乍到时的那份感受，至今难以忘怀。做社区民警了以后呢，我那个时候就我是一个警察，维护社会安全保卫治安环境什么，这是我的神圣职责。我就是为人民服务，我就是拿工资嘛，上班拿工资很普通，一点都没有什么特别的。倒是到了莲花公寓了以后，使我的感受和感触越来越深，越来越深。咱们现在还有那么多困难的人，还有什么呀？那么多孤老那么多那个独居老人那么小区怎么会是这个样子的这个反正那个时候就是脑子就是天天这样搞得你就是头昏脑胀了，不知道怎么回事。1999年底，随着动迁，40出头的梁慧丽也来到莲花公寓居委会工作。第2年，她从即将退休的居委会老书记的手中接过了这副担子。你来了以后呢，我要退休了，我们老书记说，但是我有一件事情要提醒你，你不要亏待我们陈德华，因为他莲花公寓这个几年当中，他付出很多，你们2个人一定要搞好团结。